昨天呢，我在看就是三鹿毒奶粉事件受害者家属维权的经历，我在想他这个行为到底值不值得，反正就花了好多年就是奔波这件事情吧。他为什么会坐牢呢？其实就是那个奶粉公司使了一个绊儿，让他签了一个协议，然后之后呢说他在威胁这个公司，反正后来就坐了5年牢。而且他坐牢呢一天刑期都没有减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就特别刚嘛，坚信自己是正确的，然后也不积极改造，出来当然是妻离子散了。反正孩子对他也挺陌生，然后他老婆呢也跟他离婚了，后来他还染了一身的这种慢性病。我在想到底值得吗？这正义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反正虽然重要，但是你牺牲自己健康，牺牲自己时间，然后又没有时间陪伴孩子，最后呢是获得了国家赔偿，但是反正这个时间流过去了，真的就是没有办法了吧。反正怎么做可能都有遗憾吧。其实这或许是那个 legal high 想传达的意思，到底这个正义有那么重要吗？其实我特别爱看那种悬疑类的这种日剧嘛，然后最近在看一本书叫做《死者在说话》，反正它就是从一个法医角度来讲他经历了一些这种杀人事件吧，还挺有意思的。其实怎么说呢，我以前不是那种特别喜欢看书的人，然后我就有一点搞不明白就为什么要写书。现在呢我觉得就是有一些事情呢，其实简单一两句话其实是很难讲清楚的，然后他可能需要用大量的语言来诠释一些他的理解啊或什么的，所以才有出书的必要吧。知道这件事儿，就是前段时间听那个播客节目，就是积禾的，叫做《动视暴雪的前世今生》嘛，那个节目真的非常好，它主要是讲它的发展历程嘛，里边真的有很多特别狗血的事儿。现在其实可以这种募资比之前好很多，以前没有这种方式，就是并购，然后你的母公司呢可能也不太了解你，反正经常是母公司跟子公司有很多冲突，就是反正就是在这种什么发展方向之类的。怎么说呢，它这个过程特别的跌宕起伏，如果简单用几句话的话我觉得很难讲清楚，可能这就是跟书一样吧，就是为什么有些书会写大量的文字，主要是简单两句话很难把一个事儿给讲清楚。其实我觉得就是我听一些播客节目，我觉得什么类的会比较好听，一般就两类人吧，要么就是这个人学识特别渊博，可能看的书很多之类的，经历的事儿很多，然后要么呢就是这个人在某一些职业从业经历很丰富，然后再加上他是善于思考的人，这两类人就是说的内容会比较有营养吧，其他其实就会有一点流于表面，就是整个听下来就不会有那种耐人寻味或发人深思的这类效果了。这里边还有蒸龙虾。江湖上有一个，当时我觉得送人不太可能，就是扔了或者是烧了，因为我也没见证。从物理上改变了我的生活，因为我可能上我凭以前的办公室上班。我在看梁左写的《笑忘书》。这个书呢，基本上收录的都是他没有发表过的小说、散文、随笔，然后有一些故事还挺有意思的。里边讲到就是在人民公社阶段嘛，
在秋收阶段呢收了很多花生，就把它呢放在一个场上，然后呢就是需要有一个人来看守这些花生场。按规矩来说呢，看守者只要不往家拿，在场上吃多少都不算偷。然后呢就是好多人都特别想来揽这桩美差，后来呢就开始召集一个队委会来讨论谁最适合就看这个花生场，一致决定呢要挑一个年龄比较大牙口很差的人来做这个工作。然后呢就有一个爷爷就光荣当选了。当时呢他们盘算的是说，这个老头呢是个老党员，就是觉悟高，花生自然吃的少，另外呢他呢满口没牙，也就是说呢心有余而力不足，然后他可能顶多就含几个在嘴里品品味就得了。但是呢这个老爷子呢非常狡猾，所谓君子生非异矣，善假于物也。他呢就是旁边有小河沟，这老人家呢就颤颤巍巍摸摸索索就捡了两块光滑的石头，然后呢把花生仁细细碾碎了，就是之后就吃那个花生碎。他倒是嚼不动，但他可以吃这种细小的花生粒儿。反正呢他就是日夜不息的这种加工着花生仁，可能比那种牙口好的年轻人吃的还多呢。后来呢这当然老头是被发现了嘛，然后不光是被批评，还被打了两下，疼的老头满地打滚，然后管一个侄子都叫太爷了。我刚才呢在看李永乐的视频，其实他一直都还挺有名的，我记得当时考研的时候就是什么李永乐数学都很出名，我还以为他是岁数很大的人，实际好像岁数也并不大。反正我打算把他的视频什么讲经济类还有统计，其实不是统计吧，概率类的都听一遍。刚才呢看他说就是如何计算股票价格，他真的刚学了个贴现率就敢算股票价格。其实他用贴现率的这种方式算价格，就是算什么贷款啊或者这种存款类的，姑且可以这么算。但是呢股票价格真的不能这么算，因为股票价格的影响因素实在太多了。因为股票价格它其实服从几何布朗运动嘛，就是高中物理学的那个布朗运动。然后呢就是你要算它价格的时候其实是带有随机变量的，你在做什么积分微分什么的都是带随机过程的。普通我们学那个微积分不就是 ordinary calculus 吗，然后这种呢都是学 stochastic calculus， 其实是蛮复杂的，并不像他说的就是计算那么简单那么理想化。其实我觉得这种杀猪盘还是挺容易避免的，有的人呢就有点心态不好吧，就比如这段期间呢想恋爱了，然后这种时候就特别容易掉入这种杀猪盘的陷阱里。其实感情这种事儿是那种欲速则不达嘛，就是需要一定的缘分吧，并不是说你想恋爱就能恋爱的那种，除非你就是对这个质量要求不高，只找一个人陪那还蛮简单的。反正就是这个呢就容易受这种情感的这种骗局吧。另外呢就是金钱类的，我是觉得吧就跟陌生人就是聊这种话题让我就会觉得特别的排斥，可能是因为我学这方面内容吧。我是觉得但凡他如果真的有他所谓的那个能力的话，他其实完全可以靠这个谋生的，比如说帮别人做理财或者当什么那种 trader 啊之类的，其实能赚很多钱的，何必跟你这样浪费时间。然后另外呢就是有的人会觉得就比如说对方特别会讨女生的欢心，这个其实也会存在很大的问题，因为这都需要代价的。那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？可能就之前谈过好多次恋爱吧，就是海王什么的，或者说呢就是那儿根本不是一个人。其实哪有人会就是那么闲天天秒回你他就没什么正经事儿吗？就是但凡这种特别对你胃口的就应该给自己泼点冷水了，就是这个人到底靠不靠谱。另外就有的朋友圈经营特别好吧，然后我呢心里也会犯嘀咕，就觉得这该不会是个杀猪盘吧，就是反正对方描绘的越好就是
会让人觉得越不真实，然后反而可能有一点缺陷，觉得才比较靠谱吧。反正就是时刻警惕起来嘛。其实怎么说，就是有的人吧，就敢把很多钱交给一个自己就素未谋面的一个陌生人，而且呢还可以无条件信任他，这就真的存在很大的问题，就是还敢涉足于自己不熟悉的领域，就比如期权期货什么的。其实那种呢真的还蛮复杂的，因为我是学这方面内容的嘛。比如说你可能就是你自己公司的股票你不太轻易能卖，然后呢就会用一些这种其他的这种衍生品来去这种 hedging， 就是对冲你的风险。这个操作真的有可能会让你风险更大，然后需要计算的就是到底能用多少量。另外呢它还是一个变动的，可能呢你还得就是实时的就改变你的策略，真的是蛮复杂的，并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。就是我觉得这种钱吧，就无论你自己怎么折腾就没了就没了，但是呢就是你把这种主观能动性让给别人，让别人去打理，就特别的莫名其妙。不要太轻信别人，然后呢就涉及钱的话题就是赶紧把话题转移了。其实如果对方真的喜欢你的话，其实应该还是蛮有耐心的，那种就是特别着急的往往呢都会有很大的陷阱。